盘酸菜只是地地道道的土坑酸菜。生产负责人冯经理看着，我看的三幺五晚会呢，他老坛酸菜呢啊，菜挺意思。我姐最愿意吃的老坛酸菜，我也愿意吃啊。但是他抱出来是拿脚踩的酸菜。你还吃不吃了？不吃了。我吃过吗？你好像没吃过。看没看过直播的小姐姐？我不看他们。有没有人管你叫老公？嗯、大男人管你叫的。我很少看他们这样的直播。老公，我爱你。好老公，你快帮我把家门关了吧。楼下通知开始做核酸了，刚才群里通知让我们全都下楼，全都下楼了。这个看电视看睡着了，啊，下楼做核酸了，听见喊了吗？咱们开始做核酸了。听到了。你听，小区群里通知了。走吧，看电视看睡着了，真有出息。走吧。那水没喝完呢。不要了，来吧，红红，走吧。一会儿测的时候，往上走一点啊，别露出鼻子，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。据说小姨在当护士。小姨在当志愿者。当护士。她这是捅鼻子的吗？不是。那是干嘛的？他是帮助一些人的，他是维持距离的，他要做很多事儿，哪里需要哪里他就去了。拿钥匙了吗？拿。又可以下楼了。冷啊。这么多人，这全小区都出来了。马路上一个人都没有，干干净净的。又下雪了，小毛毛雪。完了啥呀？你爸怕你冷。我不想戴，太那个帽子太痒了。你们得找别的帽子，戴上就行。我也没有钱了。你咋不长那小兔子呢？兔子也行吗？你爸怕你冷。终于轮到我们了，在外面冻了将近两个小时，最起码一个半小时了。终于完事儿了。啊！这爷俩都说捅的老疼了，我一点感觉没有。不比捅鼻子强吗？俺们的第三轮核酸检测完成。明天继续。过来，这个先消毒，然后去洗手去。